体长1米的青蛙真的存在吗？答案是肯定的。普通青蛙最大只能长到5到7厘米，但在非洲就栖息着这样一种名为非洲巨蛙的蛙类，身长相当于一个婴儿那么长。非洲巨蛙主要分布在科麦隆和赤道新几内亚区域，在它们还是一个小蝌蚪的时候，就已经有鹅蛋那么大，成年后更是大到让人直呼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在蜷缩身体的时候，非洲巨蛙就已经达到30多厘米，更不用想完全拉开它的身体。作为名副其实的蛙类巨无霸，非洲巨蛙的饮食也不再局限于小昆虫了，吃那些根本填不饱肚子，所以它们主要捕食鼠类、鸟类以及鱼类。只要我嘴巴大，万物皆可吞得下。那么非洲巨蛙为何能长这么大？这就不得不提到它所生长的环境。作为水陆两栖类动物，非洲巨蛙主要住在潮湿森林或者河水里，这种地方本就利于蚊虫大量繁殖，所以非洲巨蛙在这里根本不愁吃喝。除了食物充足，也与非洲巨蛙的繁衍方式有关系。它们一次可产数百枚卵，但每一个像鸭蛋那么大的卵，很容易引来捕食者的觊觎，所以为了防御敌人，非洲巨蛙就会选择在湍急的河流筑巢生产。但河水虽然防住了捕猎者，但无法让卵安静地待在原地，所以雄性非洲巨蛙就需要搬运树枝或石头来修建堤坝，来防止孩子被冲走。但搬石头是一项重体力活，没有力气怎么能